不知为何，克苏鲁神话这个恐怖文学体系在近几年好像在互联网又火了一把。我作为一名怪谈博主，多多少少也讲过一些。那么各位是否知道克苏鲁神话命名人是谁呢？答案是 A.W. 德雷斯。不清楚各位答对了没有？这位作家不仅是克苏鲁神话一词的正式提出者，还把克系小说给逐步的体系化。那么今晚大凡就给大家带来一篇我个人很喜欢的德雷斯的冷门作品，来感受一下将无序的克苏鲁神话完整成有恐怖宇宙观的作家笔下的惊悚怪谈吧。这其实是属于我祖父的故事，但换句话来说，又是属于我们整个家族乃至整个世界的故事。当时堂兄来信说，祖父的健康状况出现了严重的恶化，我才应邀前往威斯康星州。从小时候开始，我就觉得乔赛亚·阿尔文祖父有一种不老的特质，多年来他的相貌从未发生过改变。这个老头身形魁梧，四四方方的下巴，长着连鬓胡子，眼眸乌黑，眉毛浓密。他留着一头长发，因此相貌有如一头雄狮。他总是来往于世间人迹罕至的地方，诸如西藏、蒙古、北极和太平洋上某些鲜为人知的岛屿。途中他有时候也会到阿卡姆附近的祖籍地略作停留。虽然小时候很少见到他，祖父依旧给我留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象。堂兄弗罗林和祖父一起住在那栋老宅子里面，位于威斯康星州北部的湖泊密布的森林深处。他寄信来的时候，我已经多年未见祖父。信中写着，我希望你能赶紧回来，因为面前这个状况，我不知道还能向谁求助。祖父好像变了一个人，我需要一个值得信赖的同伴。他语气里的紧张让我只能答应了邀请，暂停了在密斯卡托尼克大学图书馆的助理工作，于9月向西进发。某种神秘的感受让我认为必须加快脚步。我乘坐飞机从波士顿赶到芝加哥，再从芝加哥坐火车来到哈蒙村。弗罗林就在车站等着我。这位堂兄已经有35岁有余，经历过不少劳苦和奔波，但这一天的他看上去沉静的有些古怪，因为平时他要么庄重，要么表现出一副极具感染力的狂野。所以握手的时候，我盯着他的眼睛，试图探明他为何遮遮掩掩的，但只能看到他确实遇到了困难，因为眼神出卖了他，就像水面的涟漪露出了水下的激荡。我们坐上小轿车，驶入高耸的松林间。我问堂兄，到底出什么事了？祖父病倒了吗？堂兄摇摇头说，托尼，祖父没有生病。他用怪异又压抑的目光看着我，到时候你就知道了。我继续追问，到底出了什么事儿？你信里写的那么吓人。他严肃地说，你会理解的。听我说，情况非常危急，我犹豫了好几次才决定写那封信，你要相信我。我这一路试图继续追问，他又继续闪烁其词。周围风声不止，通往阿尔文宅邸的道路上传来阵阵车马声，此外别无他声。直到弗罗林说，我们就快到了。车灯扫过一株参差不齐的松树，他接着说，如果祖父问起，别说我寄信的事儿，我不知道他会怎么想，你就告诉他你恰好在中西部，决定顺路拜访一趟。说话间，那栋孤宅从松林间的一片空地赫然出现。19世纪50年代的威斯康星州开拓期，一位以航海为生的阿尔文族人，也就是我祖父的叔叔，从马萨诸塞州海岸的小镇因斯茅斯来到此地，建造了这栋宅邸。这座房子懒散地位移在山脚边，外观与那个年代常见的风格大相径庭，成了当时最怪诞、最浮夸的建筑。我先带你去房间。弗罗林把车开到马厩，便领我上了楼。楼梯转角有一个手电筒，你可能用得上，你知道老爷子的习惯。等我找到手电，弗罗林已经在我的房间门前等着我。我注意到这个房间就在正门上方，和宅邸本身一样，面朝西方。他禁止我们使用楼上任何位于走廊东侧的房间。弗罗林盯着我说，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问他，他人呢？他还是老样子，待在书房。你记得那个书房吗？我当然记得那个没有窗户的古怪房间。他按照曾祖叔利德安的直接指示建造，占据了宅邸背面的大量空间。东墙上镶嵌着一幅油画，高度和墙壁相当。这幅画如果不是出自叔祖之手，那就是由他某个不知名的朋友所作。如果那幅画表现出了画家的任何天分，那么可能是遭受了忽视，但事实并非如此。
那是一幅平平无奇的北地风景画，表现了一片山脚风光。画面中心是一座山洞，一条模糊的小径通往洞口，小径上有一头印象派画风的兽影，表现的无疑是一头熊。这种动物在当地十分常见。场景周围耸立着幽暗的松树林，林子上方萦绕着一片阴郁的云雾。这幅奇怪的油画是整间书房里绝对的主角，剩余的墙面则被一排排书架占据。此外，书房里还到处摆着一些珍奇的小玩意儿，譬如怪诞的石雕、木雕，或者书祖出海后带回来的纪念品。这间书房就如一座死寂的博物馆，却像活物一般回应着我的祖父。堂兄叹了一口气说，祖父大部分时间都待在书房里，很少出来。冬天就要到了，我估计他除了用餐时间都不会出来了。他甚至把床都搬进去了。我不禁颤抖起来，我无法想象在那个房间睡觉是什么感受。我也无法想象他正在忙些什么事情。我确信他的精神出了问题。堂兄咂巴了一下嘴说，其实我认为他是在翻译什么东西。有一天，祖父发现了一份利德安叔祖留下的老手稿，在那之后他就每况愈下。堂兄耸了耸肩，霍夫应该已经准备好晚餐了，我们先吃饭吧。弗罗琳难解的话语让我认为我会看到一个面容枯槁的祖父，但当我看见祖父坐在餐桌边，他还是那个刚毅的老头，表情严肃，面色红润，胡须依然乌黑，只是混有几分灰色。我走进餐厅时，他放下嘴边的火鸡腿与我问好，面色不错啊。您也是，就像一匹老战马。老头笑了一笑说，小子，我正在追查一些新东西，要去非洲、亚洲或者北极圈以外的某些未经人类考察的地方。我瞥了一眼弗罗琳，他显然也是第一次听说这些事儿。祖父在日常行为里并没有泄露这些信息。剩下的晚餐时间，我们都在聊其他的亲戚。我发现老头总是问起因斯茅斯那些早被遗忘的亲戚，他们最近过得怎么样？我又有没有去看过他们？他们面相看上去又如何？我对因斯茅斯的亲戚一无所知，只是确信那里有过一场怪异的灾害吗？我们亲戚们全部都死在了海里，所以我无法回答。不过这些稀松平常的询问倒是让我颇为困惑。作为大学图书馆管理员，我听说过一些关于因斯茅斯的怪异流言，知道联邦政府袭击了那里。祖父没有得到任何他牵挂的亲戚的信息，表情略显沮丧。可他又突然拿起咖啡杯，不说这些了，小子，你听说过温迪哥吗？我表示曾经听闻过许多北地印第安人的传说，其中也包括温迪哥的故事。祖父问我是否认为温迪哥的传说和什么风元素之灵的神话存在关联。我点了点头。在图书馆工作就是不一样。祖父一声惊呼，然后拿起座位边的一本书。这么说，你肯定也读过这本书了。我看向这一本厚厚的黑皮书籍，只有书脊上用烫金字印着标题：异乡人及其他，作者洛夫克拉夫特。我点点头说，我们馆里也收藏有这本书。那你肯定也读过那篇关于因斯茅斯的奇怪小说《因斯茅斯的阴影》，你怎么看那篇作品？我回忆了一下那篇恐怖短篇，说道，那位作者先生生前有很出众的想象力啊。祖父好不容易扬起的眉毛又落了下来。啊，他过世了吗？我还想问问他呢。不过这篇小说肯定……我刚要开口，祖父打断了我。既然你没法解释发生在因斯茅斯的事情，你又怎么能确定洛夫克拉夫特先生描写的只是虚构的故事呢？我承认自己无法定论，但祖父对这个话题已经失去了兴趣。他又拿出了一个鼓鼓的信封，上面贴了很多1863年3美分的邮票。祖父拿出一些文件，说利安德祖叔曾经留下过遗嘱，要将这些文件烧毁，但遗嘱没有得到执行，信封到了他手里。他递给我几张纸，用锐利的目光看着我，要我说说看法。上面记载了很多古怪的名讳，伊塔库亚、洛伊高尔、哈斯塔这样的词语。祖父看着我纠结的神色，笑了起来。我本以为你看过后的第一反应会跟我一样，我猜错了。这些文件无疑都是用密文写的。我附议，这些文字我看不懂。祖父笑嘻嘻地说，这是一种非常简单的密文，我还没有完全解码成功。他用一根食指抚摸着信封，书信内容似乎是关于一栋房子，文中反复警告不要跨过那座房子的门户 B 方。那座房子有一扇不易发现的门，在那之后
藏了什么东西。祖父活泼的神态让我不禁笑了起来。我说：“您这么感兴趣，请问这房子在哪儿啊？也在因斯茅斯吗？”他忽然眼睛一眯，说：“就在你脚下。”那天晚上就寝的时候，我一心回想着是在哪里看到过叔祖留下的奇异名讳，甚至睡着了都没找到答案。但几个小时后，我在黑暗中醒了过来，当即知晓我是在密斯卡托尼克大学阅读洛夫克拉夫特的作品时看到了这些奇异的名讳。接着我听到有人敲我的房门，并轻声呼唤我的名字：“我是弗罗琳，你睡着了吗？我要进来了。”我起身穿好衣服，然后点亮电烛灯。弗罗琳已经走进房间，她单薄的身影微微颤抖。我问她怎么了，弗罗琳向我走近，眼中闪烁着怪诞的光芒，还抓住了我的胳膊。她问我：“你没听见吗？”我瞬间竖起耳朵去听。是的，屋外似乎传来了一阵怪异而优美的乐曲。我说：“是祖父在听广播。”他听这么晚吗？弗罗琳的表情令我哑口无言。屋子里唯一的收音机在我的房间，电池也已经耗尽了。再说，你曾在广播里听到这种乐曲吗？我再次集中起注意力聆听起来。奇怪的乐曲有些模糊，不过还是成功地传到了耳中。我还发现乐曲的源头方向难以判断，之前它从屋外传来，现在又像来自房子底部。我说：“是竖笛演奏的交响曲吗？”弗罗琳说：“也可能是排箫吧。”我随口说着，电台广播现在已经不放排箫了。他答道：“曲声不是来自电台广播。”我看着弗罗琳，他也毫不避让地看着我。我抓住他的胳膊：“你为什么这么害怕，堂兄？”他咽了咽唾沫：“托尼，乐曲声不是来自屋内，它来自屋外。”我追问道：“谁在屋外呢？”这就是我害怕的地方，没人在屋外。这就是答案，无法否认的答案。到了那一刻，弗罗琳才开始真正愿意把祖父的秘密揭露开。他叫我关掉电烛灯，带着我蹑手蹑脚地走向书房。来到走廊上，他又一次紧张地拉住我：“发现了吗？有异味。”是的，走廊里弥漫着一股淡淡的潮气，还有鱼、青蛙和其他水生生物的气味。可是这股潮气很快消散了，取而代之的是一股寒冷，如活雾般沿着走廊蔓延，像下雪天凉爽湿润的气流。堂兄说：“你想知道我在担忧什么吗？”他不等我回答，就带头下楼走向祖父的书房。门缝里透出黄色的光芒，我发觉每往下迈过一级台阶，音乐声就变得更加响亮一分。等来到书房门前，我能确定音乐声就是从里面传来的。此外，门后还散发着种种古怪的气味。我本能地伸手敲了一敲房门，门后无人应答，但乐曲声和怪异的异味瞬间消失了。弗罗琳试着阻止我，可我依然大胆地推开了房门。只不过书房里毫无变化，祖父已经躺在床上。接着他坐起来，双眼闭合，嘴角带着一丝笑意。身前的被褥上翻开着几本他的作品，灯还亮着。我目不转睛地看了一会儿，很难相信自己的眼睛，不敢相信会看到如此平平无奇的一幕。这时祖父开口了，他闭着眼睛说道：“都进来吧。虽说你们也都听到音乐声了，我还奇怪为什么只有我能听到的。我认为那是蒙古语，3天前的夜晚那是印第安语，又是加拿大又是阿拉斯加的。所以啊，我认为伊塔库亚在那些区域依然受到崇拜。是啊，1周前我就已经听到这些音符了，数十年前我在拉萨也同样听过呀。”我有些抓狂了，大喊道：“是谁在演奏？他来自何方？”祖父睁开眼睛看着我们：“我认为他来自这里。”他将一只手放在身前的手稿上，那是叔祖写下的文件。李德安的朋友们演奏了乐曲，孩子，这是天体之曲。我护着堂兄说：“这里除了您没有其他人，但那乐曲我和弗罗琳都听见了。”祖父没有理睬我，叹气道：“我已经快要接近真相了，只剩下黎安德是和谁交流这个谜团。”和谁交流？您什么意思？祖父合上眼睛，嘴角再次露出笑意。一开始我以为是克苏鲁，毕竟黎安德怎么说也是在海上讨生活的。现在我怀疑对方是不是伊塔库亚，
某些印第安人称其为温迪哥，传说伊塔库亚会将受害者随身携带，去往遥远的高空，然后……抱歉，我总是管不住嘴，唠唠叨叨的。祖父睁开眼睛，我看到了特别冷淡的目光。已经很晚了，我要睡了。我俩悻悻地回到卧室后，面对希望得到解释的弗罗琳，我却不知道如何开口。祖父口中的名讳我都读到过，但我该如何讲述那些来自我们大学收集的禁忌典籍中记载的诡异知识呢？难道我要告诉他我们的祖父他常住的房子可能和那些远古的古怪之物密不可分吗？最终我只能简述他最可能理解的认知，告诉他曾在我们人类出现之前存在着强大而古老的旧日支配者，他们一度短暂地在人类的历史中显露出恐怖的身影。显然曾经住在因斯茅斯的叔祖利安德至少和其中一位存在交集。然而这并不是我真正担心的，我担心的是祖父早些时候说的那扇门，它又会在哪儿呢？我尽可能清晰地向弗罗琳解释了我的所知和我的担忧，他专注地听着，不时提出几个尖锐的问题。虽然部分无法摒除的细节让他脸色微白，但他并未如我想的那样表露出怀疑。不过我很快就发现堂兄为何如此轻易地接受了我所描述的事物。他突然沉默了，眼神已经转向屋外，摆出一副倾听的架势。可是屋外只有风吹过树林飒飒的声音，只是稍微变得更响了一些而已。弗罗琳用微弱的声音问我：“听见了吗？”我低声说：“只听到了风声，别的没有。”“没错，没错，就是风声。我在信里跟你说过的，你听。”“镇定点，弗罗琳，那只是刮风了。”弗罗琳遗憾地看着我，然后要我跟他一起走到窗前。我跟了过去，他一言不发地指着近在咫尺的黑夜。我花了一点时间才适应屋外的黑暗，然后看清了星夜衬托下的树木轮廓。随即我就理解了弗罗琳的意思。虽然房屋周围不断传来雷鸣般的风暴咆哮，但视线内的树木却依然不动。我频频后退，不敢想象这一幕的景象。现在明白了。弗罗琳也跟了过来。我已经经历过好几次了。他静静地站着，仿佛在等待什么。我也跟着等待起来。风声持续不断，最后变得极其迅猛。这栋老宅似乎要被从山脚连根拔起，刮进下方的山谷里。我还感到一阵怪异而细微的震颤，犹如房屋本身在瑟瑟发抖，墙上的挂画也在偷偷挪动。我望着弗罗琳，发现她的表情镇静，她依然站着聆听。风声已经化作恶魔的骇人咆哮，还伴随着乐曲声。乐曲声绝非刚刚出现，只是它与风声刚刚完美的融合在了一起。这次乐曲声要狂野许多，透着难以言喻的邪性。弗罗琳突然抓住我的胳膊，用沙哑的嗓音轻轻说道：“来了，来了，快听！”狂野而怪诞的乐曲声开始渐渐减弱，曲调中凸显出一种甜美，还有一丝丝忧郁。先前充满邪气的乐曲变得柔和悦耳，但恐怖的音符并未被彻底摒除。同时，屋后某处，应该是书房的位置，传来了一阵逐渐高昂的咏唱。我抓着弗罗琳喊道：“上帝啊，这又是什么？”他说：“跟祖父有关，我不清楚他自己知不知道。这曲调是唱给他听的。”令人难以置信，风声变成了更为恐怖的咆哮。我一时间以为房子会被刮入虚空，我和弗罗琳会被抛出房间。我陷入恐惧和好奇交织的混乱，跑出卧室，回到书房，想要从混乱中救下祖父，却和之前一样，一切混乱在开门的刹那云消雾散，仿佛按下了某个开关，寂静如漆黑的旧衣笼罩宅邸。我再次站在祖父面前，他跟我们离开时一样，坐着，睁着眼，头侧在一边，目光注视着东墙上的油画。我高喊：“看在上帝的份上，这到底是什么？”祖父极度肃穆地跟我说：“很早以前我就想知道了，孩子。”我来到祖父床边，想让他理会我，但他依旧紧张地盯着那幅油画。“你必须摊牌了，老爷子，你知道你可能把我们3个都拖入危机之中吗？”祖父一副理所当然的样子：“只有危机才能让我这样的探险家满足啊。”我知道，确实如此。我宁愿死在冒险的路上，也好过烂在这张床上。至于我们听到的声音，那些到现在都还解释不清。但是我希望你注意那些异常的风。我说我看过了，没有起风。祖父略有些不耐烦：“你说的很对，
但我们的确听到了风的声音，各种风的声音，就如我曾在蒙古、在大雪原、在丘丘人的高原上都听到过的歌声。他突然看着我，眼神非常狂热。你不是说你知道伊塔库亚吗？他有时候被称为风行者，某些印第安人也把他称作温迪哥。他们相信风行者会把人迹带到高空后抛下来。孩子，你忘了吗？祖父激动地朝我探过身来，看向我的脸。你不相信我？那就滚吧，滚回去睡你的觉。他很疲倦，躺了回去，容不得我反驳一句。可他最后又扔下了一句：明天早上我会解释清楚的。我只得作罢，再次向他道晚安，然后和弗罗琳一起离开了书房。隔天清晨，祖父恢复了往常健康的样貌。我走进餐厅，祖父正在答应霍夫的请求。这位老仆恭敬地弯腰站在一旁，听祖父告诉他，如果霍夫夫人要去咨询健康专家，那么他们夫妻俩可以从今天开始休假1周。弗罗琳冷笑地看了我一眼，他脸色微白，看来昨晚并没睡好。他的笑容以及投给霍夫离开时背影的眼神，都暗暗透露着老仆夫妇饱受这里异象的折磨。早上好啊，我的孩子，祖父高兴地说道，你们看起来没昨晚那么憔悴了。他笑呵呵的，好像觉得很有趣一样。我的心中依然不安，坐下来随便吃了点东西，不时看了他2眼。等他开口解释昨晚发生的各种怪事，很快我发现他并没有开口的意思，便用尽可能庄重的语气要求他开口。孩子，我找到那扇门了。祖父说，事实上他就在书房里，在你第2次闯进来之前，我确信我就要找到他了。此外，家族里至少有1个人曾经和那些东西打过交道，毫无疑问，那就是利安德。弗罗琳探身问道，您相信这些事儿？祖父不悦地笑了一笑，这还用问吗？我有再大的本事，也弄不出昨晚你们听到那些动静啊。确实如此，弗罗琳也表示同意，但或许是来自别的……不，剩下只要确定异象源头究竟是谁。水汽是克苏鲁的痕迹，风可能代表洛伊高尔、伊塔库亚或者哈斯塔。他继续说道，如果我能跨过那扇门，我想知道那门后面究竟有什么。很难相信祖父会如此满不在乎地讨论这些奇怪的东西，他淡薄的态度几乎和昨晚的异象一样令人不安。祖父接着说，他认为他的堂兄弟利安德·阿尔文和界外的非人之物交流必然和印斯茅斯事件存在联系。利安德离开印斯茅斯的初衷是为了避开那里的克苏鲁教团吗？是因为他也发生了出现在许多印斯茅斯居民身上的容貌变异而因此受罪？那些镇民们青蛙般的容貌可吓坏了不少联邦调查特工。事实可能如此。总之，利安德摆脱了克苏鲁教团，和另一位古老的存在建立了联系。他是一个十恶不赦的人。我不禁喊道，如果这些都是真的，那就应该遵守利安德的警告，放弃你的打算，别去找那扇门了。祖父盯着我，目光十分柔和，但他显然并没有在意我的言辞。我已经开始这趟冒险，我必须进行下去，毕竟利安德是自然死亡。我又说道，可是按照你的理论，他和这些事物有过交流，但你没有这方面的经验。我在冒险的时候也遇到过很多恐怖的事情啊。祖父停了下来，陷入了回想，然后又缓缓开口，我要找到他那扇门扉。今晚无论你们听到什么，都不要来打扰我。我已经投入这么多精力了，如果因为你们的莽撞错失良机，那可太遗憾了。我大声问道，如果找到那扇门，你打算干什么？跨过它。我一把扔下餐具，威胁道，这可由不得你。祖父默默地看了我一会儿，和蔼一笑，然后离开了房间。那一天的我可以用惴惴不安来形容。我反复回忆祖父和我说过的话，显然他所崇拜和相信的东西，和第一天见到我时提及的恐怖短片《异乡人及其他》里面描述的传说不谋而合。除了这个故事，我当时没有找到任何和调查目标相关的东西，只能暂且休止，等候夜幕降临。由于霍夫夫妇已经离开了，午餐和晚餐都是弗罗琳准备的。用餐时，祖父表现得和往常一样，只字不提他那些奇怪的探索，仅仅表示他有充分的证据表明书房东墙上那幅平平无奇的油画出自利安德之手，还说他已经快将利安德的书信解读完毕了，
很快就能找到那扇门的核心线索。离开餐桌时，祖父再次郑重其事地要求我们晚上不得打扰，否则他会极度不悦。然后他进了书房，再也没出来。你觉得你能睡得着吗？弗罗林问我。此时就剩我们2个人了。我摇了摇头，不可能，我会一直熬着，防止他出岔子。当晚我就和弗罗林蹲伏在2楼的楼梯口，既不会被楼下的祖父轻易察觉，也能第一时间赶到书房。异象如以往一般开局，诡异而优美的笛声从宅邸四周的黑暗中传来，烈风、寒潮和吼叫声也逐一出现，再就是一股浓烈的恶臭，令我们几乎窒息。接着难以言说的恐怖降临了。我和弗罗林当时都坐着面朝窗户，当风声响起，我再次看向窗外的树影，可树木依旧没动过。风声渐起，宛如风暴怒号，但夜空下的漆黑树影分毫不起波澜。突然，夜空中有一大片星星消失了。我立刻站起身，凑到窗前，那就好像有一片云朵突然升至天穹顶端，但云是不可能如此迅速升高的。我打开窗户，探身出去，试图辨认群星衬托出来的轮廓。那是某种巨兽的轮廓，可怕的外形近似人类，类似头颅的部位直抵天穹，在眼睛的位置亮着2颗深红色的星辰。但那真的是星星吗？与此同时，迫近的脚步越发响亮，宅邸被他们震得颤颤巍巍，风声仿佛恶魔的怒嚎，嚎叫声也尖锐得令人癫狂。弗罗林，我用嘶哑的声音喊道。我感到他闪到我身边，很快死死地抓住了我的胳膊。那个星空下的巨大轮廓还在移动。弗罗林呢喃道：“他在动，他过来了。”他惊恐地逃离了窗口，我也是。但刹那间，天上的怪影消失了，群星重现夜空，风声丝毫没有减弱。事实上，它们变得更加狂野，更加猛烈。整座宅邸都在震动，嘹亮的脚步声在屋前的山谷里反复回荡。气温变得更低，我们的呼吸留下一股股白气。在混乱的思绪中，我想起了祖父手稿中记载的伊塔库亚的传说。北方的冰天雪地，到处都是他的印记。正当我回想时，一阵由吼叫声组成的骇人嘈杂传入了我的耳中，宛如1000只野兽齐唱胜利的赞歌。这时，我听到祖父充满恐惧、惊骇、欲狂的尖叫。他本想叫喊出我和弗罗林的名字，但好像看见了什么，噎了回去。祖父的尖叫声戛然而止，种种异象也一同停止，只余下一片不祥的寂静，如厄运的云雾笼罩着我们。弗罗林率先冲下楼梯，我紧随其后也冲了出去。我和他一起冲到书房门口，呼唤着祖父。门后无人应答，但门缝下透出了一丝黄色光芒，表示他的灯还亮着。门从里面上锁了，我们只能破门而入。而这次，他不在书房里。东墙上出现了巨大的缺口，原本镶在那儿的巨大油画露出了一个通往大地深处的石洞。屋内的每一样东西都留下了伊塔库亚的印记，那就是片片雪花，在橙黄的灯光下宛如100万颗晶莹的珠宝。只有祖父的床铺被弄乱了，他好像被一股巨力从床上掳走了。我赶忙查看祖父存放曾祖书手稿的地方，发现他消失得无影无踪。弗罗林突然大喊一声，指向利安德曾祖书的油画，又指向面前的山洞。那扇门一直在这儿。我也意识到了，但祖父意识到的太迟了。利安德曾祖书画的就是此地原有的面貌，他建起宅邸，掩盖住了山脚下这个通往大地深处的石洞。这就是利安德曾祖书警告的隐秘之门。我的祖父已经消失在了门户彼方。剩下能说的不多了，但最为怪异可厌的事实依旧有待揭晓。当地官员和一些来自哈蒙村的勇敢探险者对石洞进行了全面的搜索，他们发现石洞和周围群山中的无数石缝相通着，任何想要通过石洞抵达宅邸的人都必须从石缝之一进入。祖父消失之后，利安德曾祖书的活动也被曝光，当地官员怀疑我和弗罗林动了手脚，对我们俩进行了拷问，但祖父的尸体最终没有找到，我们随后就被释放了。这夜过后，根据祖父的暗示，再结合所在密斯卡托尼克大学图书馆里面那些禁书里面的神话，一些事实浮出了水面。首先是一串巨大的脚印，位于当晚那个巨影出现的地方，脚印的深度和宽度均超乎寻常。
仿佛是史前巨兽所留，每个脚印相隔半英里，足迹延伸至宅邸屋后，消失在了一个连通石洞的缝隙里。经过对比，和曼尼托巴省北部雪地里面发现的脚印是一样的。前去调查的警官正是在那儿消失的。其次，有人在萨斯卡彻温省北部的雪原领海深处发现了祖父的笔记本和一节利安德曾祖书的书信，它们都被包裹在冰块里，种种迹象表明他们是从极高处掉落于此的。最后一条笔记标注为9月下旬，正是祖父失踪的日子，而笔记本直到第2年4月份才被人发现。我和弗罗林都不敢细想它们的外观为何如此怪异，只是把曾祖书的遗信和祖父未完成的译稿全都烧了。7个月后，有人在新加坡东南方一座太平洋小岛上发现了祖父的尸体，尸检报告内容非常诡异，尸体保存完好，仿佛一直处于冰冻状态下，体表温度依旧极低，无法用手直接触碰。还有一件怪异的事实，祖父的尸体半插在沙滩里，他好像被什么带去过遥远的高空，再被残忍地抛下。门户比方的故事告一段落。为了让不了解克苏鲁神话的饭友们也能轻松理解，大范刻意删改了一些粉丝向的内容。但即使如此，克苏鲁粉丝肯定还能听出很多熟悉的名词。别害羞，把你们发现的都打出来吧。不过，哪怕抛开克系故事的关联，大范依然觉得这是一篇描绘了最亲近的人逐步疯狂的优质怪谈。如果你希望能借此开始了解克苏鲁的故事，也欢迎来考古我做过的印斯茅斯的陶土、星之卷组这些影片。之后还想听这些20世纪最纯正味道的恐怖文学吗？记得留言告诉我。那么我们下个故事再见了，各位晚安。